Hello， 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我们到山里去认识五指毛桃。为什么叫它五指毛桃呢？是由于其叶子长得像人的5个手指，并且叶片有细苗，果实成熟时像毛桃那样，因此而得名。这个叶子有点大，这个五指毛桃。这果实刚刚长了一点，它有的叶子是3指的，有的叶子是5指的。据《中华药典》记载五指毛桃味辛甘，性平，微温，具有益气补虚、行气解郁、壮筋活络、健脾化湿、止咳化痰等功效。五指毛桃也叫五爪龙、土黄耜、五指牛奶、广东人参等，主要用它的根部入药其根部也可以用来煲汤食用，可以药食两用我们在这公路边发现了好多五指毛桃，野生的。广东人特别喜欢用它的根部来煲汤所以在广东叫它人参广东人参取五指毛桃、淮山、无花果等熬制成汤食用，具有益气健脾、舒筋活络的功效。有细毛五指毛桃禁忌人群：胃病患者，尽量不要食用。不知道今年的五指毛桃价格收购怎么样？我们在旁边发现五指毛桃的果实也是可以食用的。我们在旁边发现了几朵漂亮的花朵，它叫玉叶金花。这路边好多五指毛桃此时此刻，我想吟诗一首：一花一世界，一岁一枯荣